今日是國慶日，很開心來到這裡參加元朗龍墟賀國慶這個活動，跟大家一起在這裡就多消費多吃東西，一起開開心心慶祝新中國成立74年華誕，希望大家有一個開心愉快的下午。展望未來，祝風調雨順，大家賺多啲，生意好啲，生活開心啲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玩得開心之餘咧，夜晚都抽啲時間參加我哋香港夜繽紛嘅活動。